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这是我奶奶那一辈人头发好的秘密，它就是侧柏叶，发量多，发质好，侧柏养发少不了。侧柏叶含有丰富的挥发油和黄酮类化合物，有很好的养发作用。在孙真人实际也提到，头发不好，侧柏叶阴干作末和麻油涂脂可以养头发，可见侧柏叶在那个没有洗发水的年代具有很高的养发价值。我们用侧柏叶、何首乌、无患子、桑叶、苦丁茶、女贞子，这六种都是对头发极好的天然植物草本，对于强韧发根、养发护发、控油去屑都有非常好的作用。看这浓浓的汤汁，就是奶奶的洗发水了，搭配滋养发根的山茶油、滋润发丝的蓖麻油、清洁头皮的椰子油，在传统手作的工艺下，加上这些天然植物的成分，做成了这个简单好用的洗发皂。坚持用天然简单的清洁方式，让头皮回到本身的健康，头发自然柔顺蓬松。头油、头屑、头痒、发根不好的，你一定要试试。有某天风花雪月自更，我偏心只等你回来时贴近。